各位好，我们的 Apple Store 系列节目录了2期了啊，今天是第3期。那最一开始呢，我一直在说这个系列的节目一直我是很难找到一个切入点去下手的。那现在录到第3期节目啊，我会终于感觉聊这个话题能够逐渐的轻松一点了，找到了一些合适的切入口啊，这不是今天呢就又找到了一个想了一想跟大家聊一聊 Apple Store 有哪些服务吧。前2期呢算是我个人的一些生活或者工作的一些经历的分享，这个呢你只能把它归类到纯聊天了。但是今天这期节目呢，我想了一下，还是聊一些大家看完了之后能对大家多少有点帮助的。那我不是说纯聊天没帮助啊，因为聊天跟陪伴本来就是身为有大脑的动物的应该都是有这方面的需求的。但是我们说表面的比较实在的帮助，那我聊一聊作为一个工作了10几年的 Apple 的员工，我以一个曾经在 Apple Store 内部看过这家店的一个视角，来为大家去讲解一下如果您下次再走进任何一家 Apple Store， 你应该是以一个什么样子的心态或者一个什么样的目的去逛这么一家店。那我想这个呢，对于各位如果您居住的城市正好有开 Apple Store 有 Apple 零售店的，应该是对大家有那么一丢丢实实在在的帮助的所以这个是今天做这期节目的初衷。当然了，先声明一些前提条件啊。首先呢，我已经离职1年了。那么最近1年，如果发生了一些新的变化，这个也恕我没有办法说的那么全面了。当然，这个话说的有点，就算说往年的，我也一定会有遗漏一定会有遗漏。那比如说最近的 Vision Pro 上市，那是一个什么样的流程？其实这个我就不知道那我只能就不涉及这方面的内容。那第二点要声明的是呢，我所讲述的大部分是针对中国大陆的 Apple Store。其实 Apple Store 是 Apple 的另外一个非常特殊的产品起码我一直把 Apple Store 也作为 Apple 的一个产品，虽然它没有列在主页上跟 iPhone、iPad、Mac、Apple Watch 是一样它也是一个，我觉得也是一个产品。那既然是一个产品，其实它就有地域性，所以中国大陆的 Apple Store 跟海外的 Apple Store 其实还是有一些服务内容方面的一些差异的。那今天这期视频我们不涉及这个内容，不涉及差异的内容，我们只去专注的跟大家去聊一聊中国大陆的 Apple Store 它有哪些服务，或许有一些呢是您之前没听说过或者没想到的。还是瞎聊天了我没有整理过思路，我就想到哪里跟大家聊到哪里。那首先第一个当仁不让的，作为一家商店，它的第一要务就是销售卖东西给你这个毋庸置疑。那讲到这儿呢，跟大家分享一个笑话这也不能说是笑话，就是一个有趣的事情吧一个 fun fact。我在刚刚入职培训的时候，那个时候因为中国大陆才刚刚开了几家店，第3家店那么这属于一个新鲜事物吧在国内有极少数的一些进店的顾客会问我们员工说，你们这个展厅展示的这些电脑手机在哪里能买到这个就作为一个有趣的事情跟大家分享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 get 到那个点。其实这样有这样的疑虑的原因，一个是因为 Apple Store 是一个新鲜事物，再一个呢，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案例吧，能够说明 Apple Store 的定位，它真的是和普通的卖电脑的做 IT 的
他在开店的经营理念和选址上，包括门面的装修上面，是采用了截然不同的一种方式的。那所以，会让你感觉这不是一家零售店，而是进入了一家展厅那这个就是展示给你的，都不卖的。因为大家可以想象，如果但凡你进过其他品牌的这种卖电子产品的零售店的话，基本上样机很少特别是卖手机的，有的呢也都是一些模型，而模型做的非常的真，对吧？然后就是有销售在后面跟着你，或者怎么样这种传统的模式。但你想想看 ，Apple Store 进来了之后，这种花大力气下大成本的这种操作，其实可能真的是之前没有见过的。那最近几年当然不太会有这种故事了那我也是道听途说，这并不是发生在我自己身上。只是呢，这给大家可以定一个基调就是 Apple Store 它其实还是跟其他的零售店会有不同的地方，即便是在销售这件事情上。讲一个我自己身上的故事吧。我在入职之前曾经去过中国的第一家 Apple Store， 也就是北京三里屯店。我人生第一次走进这家店的时候，其实我是有一点不满的，因为那一次我是有明确的目的性的，我是要去买一件产品的。那件产品是一个当时刚刚发售的 AirPod Shuffle，不锈钢版本，那个是 Apple Store 定制，你线上是买不到的，只有在实体店才能买得到直营店才能够特供。所以我是抱着要去花这笔钱的一个目的性第一次走进了这家店。当时应该中国只有这么一家店。我不满意的地方在哪里呢？因为我在那个店里面转了半天，我不知道该怎么买单，我不知道。我已经明确想好了要买什么东西了，但是我不知道怎么买，所以我就觉得哇，这是家店吗？这到底要不要卖东西啊？就是有这种感觉，就是这样但是也不是很严重了，就是有点这种心理。所以那个时候被逼无奈，我就找了一个店员去问说，哎，你是怎么买东西啊？从那一刻，我的体验就有了一个180度的大反转。那我也想通过这个故事去告诉各位我自己的体验也是这样。即便我还没有入职 Apple， 我还作为一个普通的这个顾客进入到店里，你会发现跟一个 Apple 的员工去聊天和不跟一个 Apple 的员工去聊天，对你在这家店的体验其实极大的可能性会有一个天翻地覆的差别夸张的修辞手法吧，你就这么理解，会有一个很大的差别的。以我个人的体验就是这样，当我第一次进入的时候，我刚一开始从觉得有点沮丧，有点逆反，到跟一个员工聊上以后，几秒钟的时间就那些疑虑那些愁云就全没了接下来就是越聊越嗨的这个样子。所以真的挺神奇的。Apple Store 的这个怎么讲呢？叫购买流程吧，是我见过的最不一样的。你可能在任何一家零售店都很难找到这么奇怪的购买流程。这个也就是为什么我第一次进入到这家店，我会有点手足无措，有一种陌生感、挫败感的这种感觉，因为它没有收银台，它没有固定的让你去买东西的地方每一个员工的身上都会带有一个移动式的结账设备。那理论上来讲，你走进这家店，你遇到的任何一个穿着工服的员工他都能给你结账都能做任何的事情。所以你也会发现在 Apple Store 所有的员工他的工作服都是一样的，你是没有办法通过眼睛来去判断这个员工他是什么职位他是可能经理管理者还是普通的员工，其实你是没有办法分出来的。当然这个也是跟一些企业的管理理念有关系了，但是我相信这已经传达了一个非常明确的信号，就是在顾客的眼中，每一个员工希望都是一样的。
所以即便在购买这件流程上面也是这样，但不绝对啊。我之后在这个系列当中也会给大家去分享一些有趣的故事和一些例外啊。今天就是咱们常规的去聊这个购买是这个样子的。所以其实你想买什么东西，你直接找人问就可以，或者哪怕你根本就没有想买东西，你只是来逛街，或者甚至你只是来等人，你知道我作为员工的身份站在这家店里面有多少次记忆深刻的非常令我开心幸福和满足的对话和顾客之间的对话，都是源自于其实这顾客在那打发时间，在这等人啊，就聊得很开心。跟他聊完之后，可能我觉得这一天上班的8个小时都值回来了，就这种感觉啊。所以其实你也不妨是这样。那既然 Apple Store 装修的这么漂亮都是在闹市区，在各个城市的作为一个旅行者必去的那些点，可能是景点，可能是商圈都是在这种地方。那大概率上，您约朋友或者是不管干嘛，在等的时候，它旁边都会有家 Apple Store。那哪怕你是为了打发时间进去，我也非常强烈的建议你能够跟那里的员工去聊聊天。那这个我觉得可能你会有意外的收获。不用怕担心聊什么，就随便，哪怕你从一个尬聊开始，我觉得也可以但是不绝对啊。后面我不要把话拉得太满，因为 Apple 的每一个员工他都有不同的脾气个性，那么好处是你可以作为一整家店来讲，它可以满足各种各样的需求。有人会说日语，有人会说葡萄牙语，有人会说西班牙语，有人会说韩语。各种顾客进来，我们能够最大可能的找到适合这个顾客的人。但是你可以换位思考一下，作为你自己，作为一个顾客来讲，你走到一家店里面，你其实是不知道谁是最适合你的。你也很难说，你找一个员工来问，哎，请介绍一个最适合我的这个员工来跟我聊一聊，别人也不知道啊。其实大概率上，其实您自己也不一定知道什么样的人适合能跟你聊得很嗨。所以，我觉得进入到一家 Apple Store 去体验 Apple Store 的这个产品的时候，和你去体验其他任何的 Apple 产品有一点类似的地方，就是你要有一点突破自己舒适圈的勇气。如果你完全就觉得我认为这台电脑就是应该这么操作，但凡这个电脑设计的跟我想象的不一样，那就是它不好。如果你有这样的想法的话，其实我觉得你还蛮难融入 Apple 的产品。但是如果你是抱有这个好奇心，比如说你也是同样的拿到一台不会用的电脑，你的心态是，哎，这个电脑为什么是这样子的啊？它为什么跟我之前见到的不一样？哎，它这个为什么这么设计？如果是你以一个这样的心态去走进一家 Apple Store 零售店，那我觉得你相应的获得也会更多。其实这个跟我上一期分享我在 Apple 工作这么多年，其实最大的收获和最大的不舍都是我身边的同事是一个道理，而我悟到这个道理也是用了几年的时间我才悟到这个道理，其实是一样的。一个环境有很多的资源和工具摆在这边，但不是说任何人进来他都能够把这些工具和这里的环境运用到炉火纯青，让这些东西全为自己服务。我觉得这种人很难找到，甚至我觉得一个地球上可能某一个时间段只有一个吧，就是类似于像爱因斯坦这种级别的啊，我个人认为啊。但是呢，我觉得作为像我们这样的普通人来讲，心态就很重要。一家公司的给你提供的资源也好，还是一家店面、一家零售店给你提供的资源也好，你作为一个个体能够利用到什么程度，其实跟你的自己的心态是很有关系的。
如果大家看过像 Steve Jobs 传记啊，或者说是 Apple Store 开零售店的一些理念啊，类似于这些资料或者书籍的话，我想大家不难获取到这么一个说法。当然，美国公司嘛，它的这种金句啊，都是源于英文啊。但这个英文其实还蛮好懂的啊。这句话是这么说的，就是 "Ladies and gentlemen, service ladies and gentlemen" 啊，翻译成中文就是女士和先生们去服务女士跟先生们。这个有点像我来到北美地区之后，特别是大城市，我会发现有一些政府机构啊、服务机构啊，它在明显的位置都贴有一个标语说：请尊重我们啊，我们不接受什么人身攻击、辱骂这种，就跟这个有点类似啊。我一直觉得 Apple Store 是一个零售行业。它不是一个服务行业，不是服务业，它是零售业。所以很多时候，如果作为一个顾客，你想去体验 Apple Store 这家零售店的不同之处，你是要还是那句话，你是要有一种猎奇的心态的。而这种心态，其实我觉得是 Apple 的一个隐藏的基因，是这家公司的一个隐藏的基因。你看 Apple 的浏览器，它起的名字叫什么 ？Safari 啊。你可以回去看一下我 Safari 那一集哦。Safari 什么意思？就是猎奇嘛，就是他找自己的员工和希望自己的员工所服务的顾客，其实都是这样。那不是说 Apple Store 会拒绝不是这样的顾客，这个完全不是啊。Apple Store 欢迎所有的人进来，但是我作为当过员工的人我建议下次去作为顾客，你走到 Apple Store 的时候，你可以用一个猎奇的心态，就是充满好奇心的去探索这一家店，而能够给你提供最好的探索引导导游探索指引的人那我建议你可以找一个员工去聊一聊。当然，如果你实在觉得你一进门找的那个跟你初次见面的员工聊的不是让你那么满意，其实我觉得一个最直接的解决办法就是你礼貌的跟他说谢谢，然后自己转一转，然后看一个你对眼一点的，然后你再去开启另一段对话，这个就很简单那这是我个人的一点小建议不成熟的小建议。那这个是购买就是至于你想买什么，这个不在我这期视频的这期节目的讨论范围之内了这是第一个。然后除了这个以外呢 ，Apple 是有售后的就是它是售前售后一条龙。很多同行他非常敬佩 Apple 的一点勇气，就是能够把售前跟售后放在一起。再给大家讲个小故事，都是来自于我接待过的顾客亲口跟我说的一些话有些顾客呢，就是可能机缘巧合就走到了这家店的售后的区域，然后就会跟我聊说你这个售后的地方都有这么多的顾客在等待看来你们的产品质量不行嘛。这是一种那还有一种人呢，就是也是机缘巧合的走到了售后的这个地方，或者是聊到了这一块然后他就会跟我说：“你们这个售后就这么点人吗？”你看，两种完全截然不同的声音。那可能前者呢比较能够代表普通的大众视角，而后者呢十有八九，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猜到可能就是从业者。那就是我们大白话讲的真正懂的人是这么讲的。如果你的心态是前者那种那其实在你跟一个员工发出这样的疑虑或者抱怨的时候，作为员工，哪怕我跟你讲说你要看一看 iPhone 卖了多少台按照这个比例去算，再来看它维修的这个人到底是多还是少的时候，其实这个是不太有说服力的。特别是对于像中国这种亲情关系，对吧？
比较，你只是一个零售店的员工，我刚认识你，你这么跟我说，其实这个说服力是很低的。但是对于一个同样是一个顾客来讲，他说出这样的话，这个说服力就非常高了。所以说其实如果大家的 iPhone 或者是 Apple 的产品有任何的问题，但凡能够直接去线下的直营店，去 Apple Store， 去 Genius Bar 啊，去找一位 Genius 或者是任何的能够帮到你的人，去面对面的跟你解决，这个仍然是我最推荐的一种方式。可能会需要提前做好一个预约吧啊。可能根据你到哪家店的不一样而不一样，而这个预约的方式呢，最简单的就是通过 Apple Store 这款 App。如果想详细了解的话，可以回去翻一下我之前做过的视频啊，我有讲过 Apple Store 这款 App 的。注意是 Apple Store， 不是 App Store。这个是售后的部分啊。那除了售后和售前跟售后以外， Apple Store 作为一个零售业的标杆，好听点说啊，或者难听一点说，就是一家奇怪的零售店，它总归还会有一些隐藏的奇怪的东西啊。我相信这个最后一部分才是大家真正想听的内容哈，因为上面两个售前和售后都是大家只要进到一家店用眼睛能够看得到的。那看不到的是什么呢？商务服务。其实如果你是一家公司的员工，或者你自己就运营着一家公司，或者你在工作当中也会用到 Apple 的产品，其实你是可以去跟 Apple Store 的员工去聊一聊跟工作相关的事情的。说不定会挖到大宝藏啊！这个因为我个人即便作为员工的时候，我对这一块的业务也不敢说多么的娴熟，所以这个地方呢，我就先跟大家点到为止。如果我只能说，如果你真的是目标用户的话，那我希望你知道 Apple Store 是有商务服务的，是有对公司的服务的，只不过它不摆在明面上，但只要你找到任何一个员工去询问，都会得到答案。那你可以去随便聊天也好，对吧？去看一看。那再有一个呢，就是如果你赶上了，就是非常显眼；但是如果你没赶上呢，你可能就压根儿不知道，的一个 Apple Store 奇怪的服务。那这个呢，就是我在 Apple Store 10几年的时间里面工作的内容啊，它的名字叫 Today at Apple。我想先解释一下什么叫 Today at Apple 啊，这个是 Apple Store 推出的一个比较特别的好玩的一件事情，你可以这么看吧哈，是你可以把它看成一个活动。那为什么叫 Today at Apple 呢？ Today 就是今天，一定要翻译一下啊。at 就是在， Apple 就是这家公司。但是在英文的语境里面啊， Today at 什么什么，这有点类似于呢这个什么什么这个地方今天的一个活动列表，以及你来这儿能够参加一些什么样的活动。那你比如说你到了一些博物馆、展览馆，你可能会看到它的门口立着一个大牌子，上面写的是 Today at Museum， 或者是 Today at 某某博物馆，然后下面写几点到几点什么什么活动，几点到几点什么什么活动。就是在英文的语境里面它是有这么一个意思的，但是因为注册商标的关系，这个东西在全球各个地方都是不翻译的。就像 iPhone 在全球各个地方都是 iPhone， 它绝对不会翻译成苹果手机啊，这个一听就是算了，咱们今天不聊这个话题太多哈。所以你如果这么去理解的话，你就会知道啊，原来 Apple Store 作为一家零售店，它每天都会有活动的啊。那这些活动是什么呢？你可以传统的理解成教你怎么用手机，这个是比较接地气儿的或者难听点讲就比较土的说法。那如果你去把它上升到一个层级，其实这个东西是能够让你把 Apple 的产品发挥到下一个级别的一个非常好的服务。因为这个是我在
十几年 Apple Store 工作的时候，我的本职工作。那么我讲这个呢，就会能讲出更多的东西啊，所以我们要不下次开一期专题来讲 Tonight Apple 吧。今天呢，就先让大家知道啊 ，Apple Store 是有这么样的一个服务的。你同样可以在 Apple Store 的 App 上面去看到有一个叫做课程的按钮啊，中文叫课程啊。然后你点进去之后，里面就会看到每一家店的每天的这些活动的安排。你不管是喜欢拍照、喜欢画画、喜欢音乐。喜欢健身健康，或者是喜欢其他的，但你能找到的那里面都有。这个我个人也是蛮推荐的一个，你也可以把它叫成是隐藏服务吧。那我想前面讲过的这4大块是大家经常会遇到和没遇到的主要的内容。但其实呢，在购买方面可能还会有一些细节。那这个我想，希望大家可以去，如果你真的要买东西的话，你可以去跟 Apple Store 的员工去聊一聊，因为这个变化会比较大。比如说24个月的免息分期，这个我不知道是可能这不是一个永久长期的啊，这个是一个蛮好的东西。再比如说每年的返校季会有一些针对学生跟老师的折扣。这也是蛮好的东西。聊到这儿，我可以专门开一期讲一讲怎么在 Apple 官方买 Apple 产品的时候能够尽量的拿到折扣。但我讲这个是不是合适啊？再说，让我想一想啊。好，这是一个。那再有呢，比如说，我觉得 Apple 是一家目前在中国大陆地区做的还算不错的线上跟线下整合的比较好的。一个公司，就比如说你在官网去订购的产品，你可以直接在零售店取货，这个是可以的，但是定制的不行啊。比如你个电脑我要自己选择配置的，那个肯定是不行的，还是要快递送到家。而且我不知道大家是不是知道，现在那个 Apple Store 是有闪送的，就比如说你在一个城市的范围内，你真的不想出去，你不用叫什么其他的闪送，Apple Store 直接有。只不过价格比较贵，但是也要看距离的嘛。如果你真的距离远的话，说不定这个闪送的价格跟其他平台比还算便宜的。所以以上呢是我想到的一些 Apple Store 的服务吧，也当跟大家一个聊天。那如果能够大家有一些启发跟帮助，那我想这个是挺好的一件事情。那今天先跟大家聊这么多，感谢各位的关注和观看，我们下期再见。